好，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告诉你，哦，头痛加咳嗽啊？对，那你就头痛啊？啊，不，就先处理咳嗽啊？先处理咳嗽。啊，现在看到天上，除了黑乎乎，好像除了黑乎乎分不清楚了。你说，你说天上黑乎乎的，好像应该智能飞行物应该离我们很近了吧？天上黑乎乎的，好像智能飞行物应该离我们很近的，啊，离我们很近了吧？离我们很近的吧？啊，你说压在头里好像，很重很痛的感觉头里很重很痛的感觉，啊，压在头里很痛很重的感觉压在头里很痛很重的感觉。啊。你说好像这个压的这个鼻孔啊也变形了好像压的鼻孔也变形了，啊，这个鼻孔变形以后，也就是有点管道变细了啊，管道变细了，嗯。你说我感觉我的呼吸道好像原来没有那么通畅了我感觉我的呼吸道好像没有那么通畅。啊。我呼吸的时候要猛烈的要开一下子把管道撑开我呼吸的时候，好像要咳一下子把管道撑开。啊。对啊，也就是说现在就是重量很明显了啊，重量很明显啊。你说应该离地球很近了啊离地球很近。啊。好，刚才就告诉了一个离地就很近了啊，压得很头顶上压了一个痛啊，然后压到那个呼吸道有点压扁的感觉，压扁的话就通气功能没那么好了，没那么好的这咳嗽开一下子的时候，一开下有股力量从里边再开出来的时候，就临时性的管道震出一下，一震出这个咳嗽就是为了增大那个呼吸道的那个让气流穿过的时候能够空间稍微大一点啊，是用这个方法来增大那个也就是一句话就是离地球很近了，压力大，然后这个体现出来增长。那这个两个同一件事情的啊，目前看起来啊，好，那先这样啊啊，